马拉松全长 42.195 公里，那超过这个距离呢，我们称它为超级马拉松。如果未达到这个距离呢，通常我们加路跑赛。大家好，我是张嘉泽，我参加过一届奥运、两届亚运、三届世锦赛。很多人说马拉松是一件很有意志力的事情，但是真正的马拉松在马拉松之后。我今天不是来教大家如何跑马拉松，也不是来炫耀自己跑马拉松有多厉害，我是要跟大家分享说马拉松之后的事情。很多人会误会我们竞技运动员跟就像误会马拉松一样，好像你跑很长距离、跑很久的时间，你就觉得它是马拉松。比如有人跟我讲说他跑了马拉松，可是他可能就跑了5公里或10公里，因为他觉得很长了。那也有很多，比如说政治人物会说，哦，这是一个改革，什么改革？马拉松式的改革，因为做了很久。那很多人像误会我一样，会觉得，哎，我们竞技运动员，哦，跑到终点很帅，哦，很多观众，很多粉丝，或者是哦，常常上台演讲当意见领袖，或者是哇，很多品牌代言，然后当 model。其实我是趴着的那一个 ，OK， 因为我们本身呢也是要靠自己本身的技能，或者是自己从过去是学电脑绘图科，然后会修一点PS， 然后也会学一点摄影，所以我召集的运动员来当 model， 然后拍产品。那这是我本身自己如何去继续去筹备这个训练的经费或者生活经费。那我最想做的事情就是我想跑步一辈子。那可是怎么跑一辈子？跑步能当饭吃吗？那我们如何去规划？那从兴趣一直到大学呢，变成专业，到专业之后呢，如何变成事业？那如何变成我一生的职业？那凡事不管做什么事情，要改变，一定要从自己开始。然后有一天，我的书法老师跟我说了一句话，就是“长江后浪推前浪”。然后想说，啊，下一句难道是“前浪死在沙滩上”？是在暗示我要退休了吗？啊，绝对不是。那他的意思是告诉我说。当我们已经到达一个顶点，到达一个境界的时候，是不是可以用我们的后辈，用我们的学弟妹来推动我们更往前，更去进步？哎，我现在想到这个，哇，这个 idea 是太好了。那因为我本身在学校也有带队，然后有很多学弟妹，所以我想说帮助他们，如果他们能够进步的话，表示说对我来说有个刺激，我可以再去做更多的突破。那有很多人就觉得说，那你帮助学弟妹。进步了，那你被干掉怎么办？我就是因为被干掉，所以我才想办法要突破，那我才会更进步。那今年最夯的运动赛事是什么？四大运，对，大家知道四大运。那我们本身的大学生呢，我们学校的大学生呢，也有很多人想去参加四大运。那我学弟呢，在大学一年级的暑假升大二的时候，我们就有这个计划，所以我们整个筹备了2年。那时候我们要去。参加四大运的时候，我们就开始要选择比赛地点，我们选择在日本，然后有很多其他学校的学生也想参与。那我觉得，那其他学校学生，那我们也一起前往日本去参加比赛好了。为什么呢？因为我跑步已经有20年经验，有参加过很多大赛，所以在海外呢，我们可以是照顾他们啊，或者是分享这些经验。那又有很多人说了，啊，你自己。如果是你帮助其他学校的学生啊，其他学校的学生达标了啊，你自己没有达，你自己的学弟妹没达标，那你不是那个胳膊往外弯，帮助别人了？但是我个人是觉得呢，台湾已经够狭小了哈，我们的心不要那么狭小，因为帮助别人的话，别人进步了，那就是祝福别人。那也不失我们运动员本身应该有的风度。那我会把力拼四大运这5个字呢，会印在我的背心背后，因为我会出去帮助这些学弟。这大学生领跑，第一个破风，第二个我的配速感比较好。比如说比赛的时候，我说前面我们要稳住配速，不要太快。但是一鸣枪的时候，全部都跑我前面。我说，回来，太快太快了。我本身的这个比赛经验比较多，回来，跟着我跑。然后在跑到第18公里后段的时候，快到终点的时候呢，我就说出去了，为什么呢？因为我没有力气了。你们赶快出去往前跑，要不然没办法达标。那会把力拼四大运这个力拼这两个字特别大哈，就刚我们的文字有提到嘛，大脑是很好骗的，因为力拼这两个字，我跑到我背后的学弟呢，他们就会看到力拼这两个字，然后是很鲜艳的颜色，他们会去什么
用视觉回馈法，他们的大脑去接受到的力拼的讯息，就不会在跑的时候还想说我昨天跟女朋友吵架该怎么办。 OK， 我们很专心很 focus 的在整个训练上面，我们已经做了那么久的训练，我们就是要达标四大，我们就是这个目标。那这个我们在比赛过程呢，然后就发生了一个小插曲。在赛前一天我们要到赛场去观看场地嘛，我们可能起点在哪里啊，然后休息室在哪里，厕所在哪里。我们看完之后回来的时候发现说啊，坐错车的时候，这过程呢刚好我们经过了濑户大桥啊，夕阳很漂亮，然后我老婆就拍了这张照片。但我很喜欢这张照片哦，这张看着窗外的这个选手叫周廷印，那也是这次四大运的选手，他看着窗外。我很喜欢这张照片的原因就在于他的眼神是望着远方，望着就像运动员望着目标一样，但是眼神又有点什么迷惘，又有点担心。我们自费来参加这个比赛，想要达标，但是比赛总是有但是嘛，你有可能达标，你也可能没有达标。你花了大概35,000的经费，你可能来了达标当国手，没达标当志工，这是天差地远的一个境界。那所以我很喜欢这张照片，是因为它完全表达了一个运动员在我们台湾的环境里面，我们有个目标，但是我们很担心这目标，我们该怎么办？我们该怎么做？那在比赛过程中呢，我就一直给他们鼓励啊。我们那蓝色衣服的是我，那紫色衣服就是我们刚才看窗外很迷茫的那个周廷印。那绿色是深绿色，后面呢深绿色的选手呢就是我学弟。那我们总共呢就一起跑在一起。那这次四大运呢，总共有男女加起来有7位选手，然后有6位选手是我们有一起合作过。那我个人是很开心，为什么呢？因为有时候你选手比完赛，你才可以透过他的演讲或透过他的影片知道他。但是我是跟这些选手一起生活在一起，然后一起去进入他们的生命的历程里面。在他们的生命历程里面，我留下了一点点小小的记忆，我觉得我自己觉得很兴奋。那我们可以看到照片中的那张照片，就是他周廷印呢，他达到终点的时候，他到终点的时候突然啊叫了一声，很振奋。他在叫什么？他把他的压力也释放出来。因为在一个半月前，在这场比赛的一个半月前呢，他参加了台北马拉松的半程组，就是半程马拉松。但他还差了1分半才达标，那他就这个压力呢，他第一次没达标失败，他压力就提升了。那这压力紧张之下，我们来到日本，那日本的我们整个温度、湿度，还有整个赛道的平缓，再来还有我们的竞争的强度，再来就是我们有一个我来负责领跑。那终于他来达到他的梦想了，所以他很兴奋的叫了一声，把他内心已经积很久的比如说他前一天晚上还跟记者说他睡不着，失眠，睡不好，因为他压力很大，所以到终点的时候他就大叫了一声，把压力全部释放出来。那你可以看到他，当他看到这张照片的时候，他就是微微笑，然后很像很幸福的看他这张照片。所以这个整个运动文化里面，运动竞技，然后我们把它记录下来之后变成运动文化，在运动文化之后，我们把它升华到一个更高的境界，运动艺术的境界。那如果现在周廷印他看到他这张照片的时候，就是他看着他，看着他自己，对，就会有3个空间不同。所以这是我们一个想要去提升运动文化的一个方向。OK， 那在我们发现说，其实我们主动去做这些，不是只有被动。那台湾竞技运动员都比较习惯被动等待嘛，啊，被动等协会，被动等政府，被动等企业，啊，等不到会怎么样？失望怎么？愤怒怎么样？抱怨。OK， 那这样事情完全没有改变，所以我们就做，我们化被动作为主动。那这个赖同学呢，他很有趣，他在夜店的，他在那个夜唱的时候，他在滑手机，就看到我去国外参加比赛，然后是自己筹取经费啊，透过社会大众的力量，他就觉得哇，原来运动员比赛还可以透过这样的方式。那为什么大家竞技运动有没有想过这个方式？为什么呢？因为在学生时代的时候，什么教练帮他准备好嘛？学生时代的时候，学校代表学校嘛。那进国家队的时候啊，代表国家队嘛，然后或代表协会参加比赛，所以他完全没有想到说，原来我自己可以去筹划这些事情。那我们就，他来找我的时候，发现说我们比赛，那他的经费也没有筹措好，没关系，我们慢慢去寻找。
那这个时候我们就跟理想飞行做合作。理想飞行这个里呢是里程数的里，那它是一个企业下的计划，那是透过大家分享里程数然后去换取机票。那总共有三位选手，我们换取到2张 的机票。那另外一张机票怎么来呢？我一样用理想飞行的概念去跟我另外的朋友去要的这张机票。所以总共3张机票让这些选手能够出国比赛。那最重要的点，你发现说竞技运动员比赛那就拿冠军嘛，其实不是。我们想要跟这些三个选手分享的就是我们一起做这些事情。我们刚刚分享的事情就是说我们如何去跟外界、跟单位、跟企业来做合作？我们如何去创造更多的资源获得 ？OK， 所以我们要邀请更多人来加入。我们发现说，像刚刚理想飞行啊，不可能只有靠自己的力量。有很多人说，张阿哲，你已经跑到奥运啦，你这么出名啦，那你一定就是靠你啦，要这个改变这个台湾的体育文化啦。我说怎么靠？靠我怎么行？对，那我们需要更多人来加入这个行列。那这个想法呢，我们就把它放在一个 Love Shoes 的计划里面。Love Shoes 就是爱心跑鞋。那爱心跑鞋的源头非常有趣，也是来自有一次大家在聊天。那比较有经济能力的跑者呢，他就会说他的鞋柜塞爆了。我说你怎么鞋柜塞爆了？你的这些鞋都可以还可以穿啊？那他可能很多的时候买的时候，就觉得这鞋很好看。那跑了10公里、20公里，他觉得好像不适合自己脚，他就放着。那鞋子就越积越多。那一双鞋子呢，他的里程数可以到500到800公里，那他可能只有穿20公里，不到100公里。那我说，那不如说你分享给我好了，我再分享给基层运动员，因为很多基层运动员呢，他没有办法去不断的去购买跑鞋。OK， 那收集了一下鞋子，那我再分享出去。那很多人就会觉得说，那都是基层运动员得利啦。但是在这个整件计划里面，我发现说是多方得利。为什么呢？第一个，很多人分享跑鞋给我的时候，我会去帮他看鞋底下的情况。啊，现在某种很严重了，他还在穿，我就告诉他说，我从研究上发现说，过度磨损的跑鞋呢，会造成下肢运动伤害的风险的提升，所以你再继续穿这双跑鞋的话，有可能你就会有受到运动伤害。或是他拿跑鞋给我的时候，我稍微看一下，我就跟他说：“你是不是哪只脚受伤？”他说：“啊，你怎么那么神？怎么知道？”没有，看鞋底知道的，不是我那么神。OK， 在这些资讯方上面呢，我们就做这样资讯的分享。所以不只只有基层运动员，可能经济比较困难的运动员，他没办法，他可以得到这些资源。那一般的跑者呢，他也可以得到跑鞋。这样的对跑鞋的知识，所以我们这样做互相的传递，而不是只有单方面的只有我们基层运动员受到一个回馈。OK， 那这是在参加一个江湖跑堂 Expo 博览会，那他跟跑步的活动有相关，那他就分了一个摊位给我说，那这是一个公益摊位啊，那你来这里。宣传你的 Love Shoes 来这边收集爱心跑鞋，结果去我不是收集爱心跑鞋，我想要透过一个视觉来告诉大家说，现在我们基层运动员偏乡的基层运动员的现况，所以我收集了运动员基层运动员前一周国高中生前一周还在穿的跑鞋，已经磨损很严重了，但是他们前一周还在穿，然后把它收集起来，我把它作品取名为缺西佛斯之墓。为什么呢？因为我们刚才提到，很多研究都已经告诉我们说，过度磨损的跑鞋，它会造成下肢运动伤害风险的提升。这些运动员穿着这些跑鞋，结果受伤了，然后他就要怎么去复健？啊，复健完了，因为复健花了很多钱，所以他没有钱去买跑鞋，所以他又穿着一个磨损过度的跑鞋，他又受伤了。OK， 叫他不断的恶性循环，像就像薛西佛斯一样，不断的球推上去又滚下来，推上去又滚下来，然后再这样子，他觉得我很努力的，怎么还没有成绩进步？我很努力的，为什么我还受伤？最后他自尊心被打击，所以他离开了他的这个竞技运动的环境，结果还要被人家说啊，你就是没有意志力，你才会离开。很多事情不是只有意志力，意志力只是个点，它只是成功里面的一个点。那我们需要成功的话，我们还要透过很多科学、运动科学的理论去帮助我们提升。但当我们知道这样子的
问题产生的时候，我们不是一昧的去苛求运动员或一昧的去责骂学生，而是我们如何去改变这样的现况。那我们可以看到右边这张图，桌子上有摆了几双跑鞋，那其实也是跟一些艺人，就是说马克妈妈、欧阳靖，还有最速艺的宇豪，他们也有分享他们的爱心跑鞋。那这些全新的爱心跑鞋呢，我们有就是分享给运动员嘛。那六个礼拜之后，有收回来，然后桌上有个 QR code， 你可以看到他分享前的样子，跟现在分享后的样子。OK， 那你就会知道说，其实运动员在六周的时候运动量是相当大的，只要六周时间就可以摧毁一双跑鞋。所以最后还是一样回归到，我想跑步一辈子，我想把跑步当饭吃。那从以前的兴趣嘛，喜欢跑步，到了大学真的是专心的研究跑步，变成我的专业。那现在呢，也是从事运动相关的职业，也从变成我的事业。到未来的一生事业，比如我们 Love Shoes 已经加入了台湾体育推广协会，我们希望说可以收集，不只只有收集长跑的爱心跑鞋，我们希望说如果募集更多的资金的话，我们从棒球或者是篮球或者是划船、射击、射箭这些专业的技术的运动鞋呢，我们都可以去做一个分享跟推广。那将来呢，比如说运动员的保险、运动员的法律顾问、马拉松的基金会、长跑的基金会，这是目前都很缺乏的。运动员在竞技场上一直就是一个主角，但是在整个运动制度、文化制度、社会制度之下，都是最低层的。我们希望如何把运动员的社经地位给提升，那这是我一直想要做的事情。那这些事情不可能只有一天两天或一年两年才能改变的，它可能要十年、二十年，甚至五十年。但是如果我们现在不做的话，就像跑马拉松一样，你不愿意踏出第一步，你永远不会抵达终点。所以真正的马拉松在马拉松之后，我邀请大家跟我一起跑马拉松。谢谢大家。